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恋呀。我今天把家里收拾了一下，然后找出来了许多夏天的衣服，然后之前的那些稍微厚一点的衣服就把它洗一下，然后准备收起来了。嗯、日本租房子它是没有家具的，所以我们家自己买了一个洗衣机，但是在日本很多人都习惯把衣服送到附近的那种公共的洗衣房去洗。那我们今天大家看看日本的洗衣房是什么样子的。这是我们家楼下的一个洗衣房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有点老了，有点旧了这家洗衣房。然后这边机器都好老啊，但洗的人超级多。看一下哦，上面有多少钱，价格还更改了呢。这边都是，然后这里还有小桌子，可以坐在这里等。看这里好多漫画，都是供准备在这里洗衣服然后等待的人看的。都会囤一大堆衣服，然后开车过来带到这里来洗哦。是不是特别搞不懂他们？这个是我们这里新开的一家新的洗衣房，环境看起来要比刚才那个好很多，我们进去看看吧。设备和刚才那个其实差不多，然后价格也差不多，就是机器的话新了一点，看起来干净了一点点。这家看起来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可能会选择在这家洗，因为这家真的看起来好干净，好干净啊！而且设备都很新哎。日本它就是这一点就特别好，它这些使用的方法都会有图有说明，就写得很详细。这边单独有个小房间，里面放了桌子、椅子，还有这个小推车的篮子，用来放衣服的。这一家还专门有一个按摩椅，可以供就是来洗衣服的人在这边躺着休息，人性化的洗手台。然后每家洗衣房里面都会有一个摄像头。那刚才我们去看了，就是有2个洗衣房，其实第2个洗衣房还是挺干净的，然后环境也挺好的。那可能就是因为是新开的，可能就维护的特别好。那如果让我选择偶尔在那里洗一次衣服什么的，我还是可以接受的。那如果像我们家楼下那个老又旧的那种，我就不太愿意去了。但是日本人都很愿意去这种洗衣房里面洗衣服。那可能来日本旅游过的小伙伴们都看到过，日本真的遍地都是这种公共的洗衣房。大家是不是都好奇，难道他们家里都没有洗衣机吗？日本的洗衣机松下什么的那么出名，为什么都不在家里洗，还要有这种公共的洗衣房呢？那其实他们使用公共洗衣房的话，是用来洗一些很大件的物品，就家里的洗衣机放不下的，然后就会去送到公共的洗衣房里面去洗。因为洗衣房里面那个机器刚刚也看到了很大，可以塞很多东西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日本是一个多雨的国家，然后它之前我们也有说过，它梅雨季节的时候很潮湿，遇到阴雨天的话，洗的衣服就常常就很不容易晾干。那这个时候日本人就会把衣服囤起来，然后拿到公共洗衣房里面去洗。不像刚刚看到的那个洗衣房里面，它有烘干的功能，就是洗完之后直接烘干就好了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日本的房子都不隔音嘛，像很多单身公寓，如果在家里用洗衣机洗衣服的话，就会很扰民。那日本人又很注重礼节，对不对？就像我们刚刚那个第2个那个洗衣房里面一样，那个环境很好啊，大家又可以在里面休息，看看漫画，还有按摩椅，还有很多就是职业的女性用下来的话，积累了很多衣服，用家里的洗衣机根本就洗不下，所以干脆就把它通通都装到洗衣房里面，一次就能都洗干净，而且价格又很便宜，所以很多人都选择使用这个公共的洗衣房。但我个人觉得还是稍微有一点点在乎它的，我觉得还是有一点点不太干净。那如果咱们国内也开了这种公共的洗衣房，大家会把衣服拿去洗吗？好吧，那我们这期就讲到这里喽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